今天收到一条宝马 G12740传动轴维修，据车主大哥反馈，车辆行驶到110码以上，整车共振非常厉害，期间更换了很多底盘件，但是故障依旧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在抖音看到我们专业维修传动轴，于是通过邮寄的方式给我们修复。现在看看问题点是什么，可以看到胶套已经下塌，上宽下窄且硬化，失去了缓冲效果，这会导致传动轴在高速旋转时无法有效减震，引起车身共振，轴承已经移位，甩动严重，说明轴承内部的滚珠或滚道可能已经磨损，导致传动轴在高速旋转时不平衡，产生震动。花件磨损会导致传动轴前后段的连接不紧密，进一步加剧震动问题。现在开始维修传动轴，先将传动轴做好，标记，确保在重新安装时能够保持原有的平衡性。再将过桥轴承拆出来，拆下来的过桥轴承可以更加明显看到下塌严重。根据车主的要求，更换一个全新的原厂过桥轴承，确保新轴承的质量和原厂规格一致，以保证传动轴的平衡性和耐用性。在安装新轴承的同时，更换防尘套和齿套，确保传动轴的各个部件都处于良好状态。最后将前后段进行原位组合，即可获得一条符合出厂品质的传动轴。Nice。